好，我们今天来介绍就是这个一个电销的后勤小工具。那这个小工具呢，它是帮助我们的电销人员，然后它可以快速的记录就是它电销通话的录音档案，并且把这些档案就是快速的就是做这些资料归纳，就是它可以记录说，诶，比如说今天我打给这个李医生。然后他的状态是未拨嘛，那我打给他之后呢，就是透过 AI 就是 Gemini API，然后他去分析这个录音内容，然后他就可以规划说，就是他就会去分析这个电话内容，然后把这些内容呢，就是都填入这些资料表格里面。比如说我在电话中提到说，哎，这个李医生先生的兴趣主题是什么？然后他提及的兴趣课程是什么？然后就是再根据就是 AI 的分析之后，他就可以推荐说，就是那我可以推荐李医生先生，就是有哪些课程这样子。那这些都可以透过就是串接 Gemini API，然后去分析录音内容，就是做到表格回填这件事情。然后它应该可以那个大幅减少电销人员他的就是这些后勤的这些资料填写。那我现在就来执行就是这个demo 的功能展示。首先就是我用 Cloud，然后呢，我已经进入就是这个小工具它的专属的专案资料夹。那首先呢，就是假设我是电销人员的话，那它有一个今日晨报功能，就是来告诉我说，诶，我今天应该要打电话给谁？那我就输入今日晨报。好，那他就会告诉我说，哎，就是目前我手上的这些名单中呢，就是我可以打给谁？比如说我今天可以打给王志明先生，因为他的状态是考虑中嘛，那我就可以推荐他，就是说，就是哎，根据他之前的这个体验的历程呢，就是在跟他聊一聊，就是有哪些课程是可以推荐给他的。因为我之前就会跟他说好本周就是要回复他嘛，对，那我就是要寄一些那个成功的学员案例给他。然后呢，就是这些呢是我还没拨打的，那我就可以就去拨打这些名单。然后呢，就是我的这个资料夹里面呢，其实已经有记录一些就是这个已经录音好的通话，那有一些是用 AI 生的，那有一些像这个通话录音就是我就是自己去录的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用执行，然后来整理这些我已经就是录好的这个电销通话的这个录音档。然后我就按输入执行。哦，我忘记把这个关掉了。直接抽取吧。哦，因为这个是 demo 的关系，所以说它就是会有刚刚那样的选项。好，那它的分析出来了。首先就是它有一个代归户录音一笔嘛，那这边就这个通话录音这样子。那就是因为我也没有命名说，就是它这个我的这个档名没有命名，所以我这边要去辨认说，哎，就是这个录音是谁？我可以先听一下。哎喂，李大哥，请问是李大哥吗？李医生。然后我这边就是，哎，听到李医生，那确实他就是他嘛，李医生。然后我就选择他，然后他就会归户了。然后这边就会继续跑。然后这边就会确认说，哎，目前没有带归户录音了。然后那我们继续回来。
好，那我们这边就是可以确认说，就是目前这三笔的 cost 它都已经就是清掉了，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目前就是我们处理了录音有这些客户，就是郑雅文、林建宏、张淑芬跟李医生这样子。然后因为他目前是AI 帮我们分析说他在考虑中嘛，那我们下次就会就是再去追踪他说，就是我7月20号再打给郑雅文，然后或者7月20号呢，我再打给李医生，因为我在电话里面就是已经就是跟李医生先生说，我们约定7月20号，就是我再打给他一次这样子。然后呢，我们现在可以检查一下，就是这个就是我们的例子的名单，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就是李医生先生他的这个资料，就是 AI 都已经帮我们填好了，把它填回去了，我们就可以省下这些人工的功能。那它这填回去的东西就都是我们刚刚的录音档里面的资料嘛，然后就是基本上都会是正确的这样子。然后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在那个电话录音档里面提到的。好，那现在呢，就是假设我今天快要下班了，然后我想做一些就是今日的这个工作统整，那我就可以输入这个电销后勤日中战报。这边就是他也跟我说，就是戴龟虎已经清空。好，那我们看就是今天当日战报，那我们看到说，我们今天有一个就是客户已经成交了，叫做林建宏，那他买的是这个短影音变现客，然后呢未成交原因呢，就是他会帮你列出就是这些未成交的这个客户，然后会帮你列出就是他的原因大概有哪些，比如说郑雅文在意价格啦，张淑芬在意时间，然后李医生他可能是想要自学之类的，然后这边会列出他的兴趣主题，然后跟就是之后我们在联络这些客户的时候，他可以推荐他哪些就是成交率比较高的课程。好，那这样子就是我们的这个小工具的闭环它就走完了。好，非常感谢。